秋冬季节天气转凉了，非常容易受凉感冒咳嗽会非常的多我们可以做一个预防但是如果说你已经感冒了有咳嗽，也可以拍我们从这里一个曲池穴往下一条线拍到合谷穴。你看我们大概拍5分钟就可以了。从这里都会把它拍红这里是我们的肺间与大肠经的位置把它经络疏通了，我们的感冒咳嗽就能很快缓解了。